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伟。昨天给大家拍摄了一台 V90 的加长轴超高顶横床的布局，那么今天再给大家拍摄一台白菜架的 V90 加长轴纵床布局，和昨天那个布局它俩是不同的一个设计，但是里面的配置是一模一样的。而且现在 V90 加长轴超高顶的价格已经压到了很低，所以说想要房车的朋友们可以来关注一下我们气囊的 V90 加长轴超高顶。首先这个车的外观尺寸它是5.94米的长度，2.8米的高度，以及2.1米的宽度，蓝牌 C 罩是可以驾驶的，不管你是 C1 还是 C2 都是可以把它给开走，因为它是一款自动挡车型。 2.0T 的上汽派发动机， 6AT 的进口变速箱，开起来的感觉还是非常爽的，和咱们私家车那个是一样的。你们开过那个小型的越野车那种自动挡就是这种 AT 的一个档位。门口这个位置咱们安装了这种明火的柴油炉，也是房车必备的柴油炉，不管你去哪个地方都是可以来使用，都是可以在车外来做饭的。而且把柴油炉打开之后，外面一个小桌板坐在地上，这上面是可以摆放东西。这边还有一个220伏的一个插座，是可以拿个电饭锅在这个地方蒸米饭，以及干一些别的车外用电。调料瓶还有一个外置的淋浴，这个外面和昨天咱们看那个外面是一样的，中门的纱门防止蚊虫飞入车内。接下来咱们准备进入车内来看一下车的一个布局情况。首先里面是一个四座的设计，主驾和副驾两个座椅，但是这两个座椅是可以选择360度旋转的现在咱们这个副驾是已经旋转过来刚刚我把它给转过来，也是为了现在拍视频演示一下，让大家看一下，这样和后面形成一个对抗。主驾这边这个座椅它是没有加装旋转，因为想加装这个旋转都是根据车友的要求来加装的。V90 这个底盘它和福特车是一样的，前车的启动电瓶它是在座椅的下方，所以说想加装旋转，这个座椅是要抬高8公分。假如说你身材不算太高大，所以说我不建议你来旋转。旋转它之后，到时候你开车的时候踩油门以及踩刹车，是需要踮脚的。看这个中控这边还是挺不错的，多功能的方向盘还有6AT 的挂挡档杆包括这款车还有自动的大灯、液晶仪表盘、倒车的一个倒车影像、倒车雷达是都有的。司机的头上方也是配了一个17寸的吸顶电视，可以连接手机 WiFi 来使用。这边这个开关它是水暖一体机的开关。什么是水暖一体机？就是冬天可以使用暖气以及使用热水来洗澡。上面是全车的一个控制面板、逆变器的开关以及空轮剂。这个车配的是400安的锂电池400安的锂电池也是非常非常耐用。你比如说像单咱们这个照明的话，像400安的锂电池是可以使用3到5天的3到5天，然后只用空调的话是可以使用10个小时以上，没问题的。头顶的上方还有一个9宫格的氛围灯，把它打开亮起来。然后这边就是会客区，会客区这一块是可移动的小桌板，这边还有水果、香蕉，这都是假的，在这上面摆放也是为了美观。220伏的电源，还有一个12伏的电源温度计以及这边是一个阅读灯。这个电源其实挺管用，在这个地方，假如说咱们有时候喜欢办公、喜欢玩电脑、喜欢炒股的朋友们，把咱们电脑放在这个上面下面放主机，上面放显示屏，直接插在那个220伏的电源上面就可以来使用了。电脑能费多少电一点电也不费咱们只需要把逆变器打开就行了。这是一个外推窗，这是一个防蚊的，下面是隐私的，晚上睡觉用隐私。上面有两个吊柜，然后奔驰的微厅座椅，坐起来非常的舒服。这个座椅可以往前拉，也可以往后移，往前拉之后这个靠背可以往后搞到。然后后面就是一个上下铺的设计，上床是可以折叠的，可以把它给这样折叠起来扣起来之后，不是人手里面可以来储物是人的时候把它给放下来，上面是一个人70公分的一个宽度，然后1.86米的一个长度。然后下床是可以扩展的，下面这张床能拉出来，拉到和这个卫生间的卷帘门是一样的宽度，这样的话可以睡俩人1.2米乘以1.86米。然后上面也是没有浪费任何空间，装了两个吊柜也是像这种纵床的本来储物空间也小，所以说咱们一定要把咱们这个储物空间给放大。然后我现在在这个位置就是全车的一个卫生间，到时候里面会配一个便携的马桶，
然后这边有花洒是可以来洗澡的。这个像开车的时候它是没有一点异响的声音，上厕所把它给圈起来之后，咱们直接在里面可以来上厕所，空间还是挺大的。主要我还是比较欣赏这张床啊，它能直接拉过来，拉出来之后拉到这个位置，是吧？这样的话增加床的宽度啊，睡俩人是没问题的。然后这边就是空调啊，那么空调在这个位置，然后这边还有衣柜，空调的旁边有一个小的储物格，空调效果挺不错的。我现在感觉到这车里面是非常的凉快，非常凉快。今天的温度也就将近32度吧，但车里把空调打开还是挺凉快的。这边也是一个衣柜，下方设计了一个小格子，这样的话可以装咱们这个鞋子，还有冰箱，12伏的85升冰箱。这边是还有一个微波炉，房车生活微波炉是避免不了的，可以做一些咱们喜欢吃的饭菜，进口的微波炉。然后它的旁边就是一个灶台，上面有水盆，这个水盆把水打开咱们看一下啊，水流的速度非常快，而且它也不会溅，因为这水池比较深，咱们这个男士朋友们在这个地方洗头也是挺方便的。然后上面还有一个插座是可以来使用家用电，到时候咱们可以使用吹风机，包括这边还有一个车载电源啊，可以车载的电器也是可以来使用的。上面是音箱，音箱是和刚刚大家介绍那个电视在一起连着的。这样的话咱们看电视声音传到后方啊，不影响咱们前面朋友驾驶车辆。也有两个吊柜，配置还是挺高，包括这个布局的设计啊，纵床上下铺的设计还是挺不错的，和之前那个上下铺相比起来，这个还是有所升级的。包括中间还有一个换气扇。那么这款车的配置我再给大家讲一下啊，它是有400安的锂电池、3000瓦的逆变器、12伏的驻车空调，以及啊12伏的85升冰箱，还有水暖一体机，就是冬天可以使用的暖风以及热水。怎么样？冬天暖风，夏天凉风，要什么有什么，就差个洗衣机。不过没关系，这个车现在还能再加装洗衣机。假如你喜欢这款车的布局，还想再加个洗衣机，我可以给你搞定啊，把洗衣机放在这个位置，能加装上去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拍摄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喜欢这款车的话，可以到我们厂家来看一下试车。拜拜。